受热带气旋泰利影响，天文台在周一17日上午0时14时发出8号东北烈风或暴风信号。本文将持续更打风资讯。08:45更新，天文台指8号烈风或暴风信号少维持至下午4时。08:45更新，渔护署表示，由于8号或上热带气旋警告信号现正生效，香港湿地公园停开放。公园会在警告信号除下后2个小时重开放。倘若8号或以上热带气旋警告信号于下20仍然生效，公园今日将不会开放。已经预缴金门票的人士或团体，可于公园恢复服务后联络原票务处，安排退款或更改参观日期。08:18更新，环境护署宣布，因台风关系，位于将军澳的新界东南田区现已关闭，直至另行通告为止。08:15更新，香港迪尼乐园度假区宣布，8号风球生效下，乐园及迪湖活动中心暂停开放，海洋公园及水上乐园早亦暂停开放。如8号信号于下午1时仍然生效，海公园及水上乐园将全日停开。07:45更新，天文台表示，泰利带来的风暴潮及天文大潮的共同影响，预大澳的海水高度会在上午8时至11时期间上涨至图基准面以上约3米或以上。海水上涨可能会引低洼地区出现水浸，市民应尽量避免进入可能影响的低洼地区及远离危险地方。还有非常大及涌浪，市民应远离岸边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动。07:42新立法会秘书处指，立法会公共申诉办事处暂服务。此外，立法会综合大楼的公众服务，包括导团、立法会图书馆和立法会档案馆，亦会暂停。当号或以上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取消后，各项服务于2小时后恢复正常。若8号或以上热带气旋告信号于下午3时或以后取消，各项服务则会全暂停。07:37更新，因风暴关系，金紫荆广场升旗仪式取。07:30更新，在尖沙咀天星码头一带，早上灰蒙蒙一片，时刮起大风，海面有白头浪。07:25更新，港交所宣布，由天文台已发出8号台风信号，证券市场及衍生产市场今天的上午交易时段会延迟开市。若8号信于早上9时仍然生效，早上将暂停交易；若8号信号中午12时或之前取消，下午恢复交易，并会在信号除约2小时后的整点或30分开始交易。若8号信号于52时仍然生效，将会全日暂停交易。07:15更新，政府表，至目前为止，民政事务总署在各区共开放29个临庇护中心，共有92人入住。截至今日早上6时，政府1823店中心收到3宗塌树报告，政府暂时没有收到山倾泻或水浸报告。医院管理局表示，截至今日早6时，未有市民在风暴期间受伤，前往公立医院正式求诊。07:00更新，生署今日宣布，由于8号热带汛警告信号现正生效，除美沙酮诊所会按照正服务时间开放外，所有生署诊所均会关闭。接美沙酮治疗的人士可前往美沙酮诊所服用美酮。07:00更新，医院管理局宣布，因天文台已发出8号带气旋警告信号，辖下所有普通科门诊诊所、专门诊诊所、专职医疗及其他日间服务，会于8号带气旋警告信号生效期间暂停。已经预约的病，请于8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取消后另约诊症间。公立医院及正式维持正常服务。06:40更新，天文台是8号东南烈风或暴风信号在上午6时40分发出，带8号东北烈风或暴风信号。
预料本港平均风每小时63公里或以上。原本受遮蔽的地方可能会得当风，市民需保持警惕，请远离岸边及停止所水上活动。0620更新运输署宣布，由于8号烈风获报信号现正生效，运输署位于金钟、长沙湾、观塘及田的牌照事务处、公共车辆分组、过境服务分组、量检验中心、驾驶考试排期事务处、驾驶考试中和笔试中心会暂停服务。0605更新司法机构宣布，由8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在上午6时仍然生效。早7月17日，所有法院和审裁处的聆讯会言，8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如在11时或以后仍生效。今日下午，所有法院和审裁处的聆讯议会。7法院审裁处的登记处及办事处继续暂停办，直至另行公布。法庭使用者可如常透过综合法案件管理系统使用区域法院和裁判法院登记提供的电子服务，但在登记处暂停办公期间，经和法院案件管理系统提交的任何文件将视作登记处重开时收到。0540更新入境事务处宣布，在8或以上热带气旋警告信号生效期间，入境事务总部及辖下各分区办事处、人事登记处和生死婚姻登记处暂停服务。0535更新，澳门气象局表示，今早上5时30分改发8号东北风球，预料8号风球将上午维持。0530更新，社会福利署宣布，由于8号或以热带气旋警告信号现正生效，所有社署辖下服务单位、幼儿中心、提供课余托管服务的中心、者服务中心及包括庇护工厂、综合职业康复服中心、综合职业训练中心及展能中心在内的日康复服务单位将不会开放。当8号热带气旋警信号取消后，在天气和情况许可下，各单位将会2个小时内恢复正常服务。0510更新，教育局宣布，所日校今日停课。0455更新，香港天文台今日17日凌晨0时40分发出8号东北烈风或暴风信号。至目前为止，政事务总署在各区共开放29个临时庇护中心，共87人入住。截至今日凌晨4时，政府暂时没有收到树、山泥倾泻或水浸报告。医院管理局表示，截至日凌晨4时，未有市民在风暴期间受伤，前往公医院急症室求诊。0349更新，天文台指8号烈风获报信号至少维持至正午时20:02。49更新，因应风暴最新情，民政事务总署以为有需要人士加开以下临时护中心：华贵社区中心、石尾社区会堂、坑口社会堂。0246更新，天文台预报今日天气，只预料泰利会今日继续增强，大致移向雷州半岛至海南岛一，并为广东沿岸带来狂风骤雨及雷暴。今日本港区吹强风至烈风程度，东至东北风渐转吹东至南风，稍后风势逐渐减弱，还有大至非常大浪及涌浪，多云，间中有狂风骤雨及雷暴，雨势有时坡，气温介乎26至29度。0155更新，8号东北烈风或暴风信号正生效，预料本港吹东北风，平均风速每小时63公或以上。在上午2时，台风泰利集结在香港以南约280里，即在北纬19.8度、东经113.8度附近，预料向西北偏西移，时速约18公里，大致移向雷州半岛至海南岛一带，继续增强。0100更新，天文台更新天气预报。上午1时，泰利集结在香港以南约280公里，即在北纬19.8度、东经113.9附近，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时速约18公里，大致移雷州半岛至海南岛一带，
并继续增强。0048更新天文提醒，在风暴吹袭期间，市民如发现电线损毁，请既切勿触摸，并应尽快向电力公司报告。接触损的导电体可能会引致触电，危及生命。0047更新受泰影响，本港普遍吹强风，离岸海域极高的吹烈风。照现时预测路径，泰利会在未来数小时最接近港，在本港以南300公里内掠过。本地风力会进一步强，南部风势较大，预料烈风会持续一段时间。8. 烈风或暴风信号至少维持至早上7时。随后8信号会否维持将取决于本地风力的变化，以及利雨带的相关阵风会否持续影响本港。受泰利来的风暴潮及天文大潮的共同影响，沿岸低洼区早上可能出现淹浸，市民请尽早完成防风防浸的措施。还有大至非常大浪及游泳浪，市民应离岸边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动。在过去1小时，昂、大老山及横兰岛分别录得的最高持续风速为小时69、67及65公里，最高阵风分别超过每小时93、91及72公里。0046新由于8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已经发出，民政务总署会为有需要人士开放临时庇护中心，详在于附件。如有查询，可致电热线2572847。0040更新天文台改发8号东北烈风或暴风信号。22:55西澳门气象局表示，预计凌晨3时至6时将考虑改8号东北风球。22:40更新天文台表示，预计周一17日00时40分或以前发出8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22:40天台表示，预计周一17日凌晨0时40分或以前发出8热带气旋警告信号。20:45天文台表示，本港风势会在早17日进一步增强，天文台会考虑在午夜至明日晨2时之间改发8号烈风或暴风信号。本地风向由东北转为东至东南，原本受遮蔽的地方可能变得当风。在晚上10时，台风泰利集结在香港以南300公里，即在北纬19.6度、东经114.4度附近，预料向西北偏西动，时速约18公里，大致移向雷州半岛至海南岛并继续增强。强烈热带风暴泰利已增强为台风，门气象局表示，将于17时30分改发3号风球。预测风力将会增强。在17时，强烈热带风暴泰利集结在门东南偏南约380公里。香港航空表示，受强烈热带暴泰利影响，明日17日2班往来香港至海口航班将取消。受影响的2班客机分别是预定明晚6时40分香港前往海口的 HX107， 以及预定明晚9时25分由海口前香港的 HX108。13:45在下午2时，强烈热带风暴泰利集结在香之东南偏南约370公里，即在北纬19.2度、东经115.6度附近，欲向西北偏西移动，时速约15公里，大致移向广东西至海南岛一带，并逐渐增强。天文台指，受泰利的微雨带影响，珠江口一带骤雨逐渐增多。12:45马会表已根据香港天文台的最新台风资讯做出全面估，决定维持今日在沙田马场举行沙科日赛事，会将继续与香港天文台紧密联系，密切监察台的最新动向。马会备有应变方案，可以因应悬挂高台风信号的预报发出后迅速做出应变，并于当时候做出决定。11:45天文台指，泰利的外围雨带正向广东沿岸，在本港离岸及高地普遍吹强风。3强风信号会在今日维持。按照现时预测路径，
泰会在明早7月17日最接近本港，在香港以南约300公里掠过。本地风向会由东北风转为东至东南风，原受遮蔽的地方可能会变得当风。本港风势预计在明早稍微增强。天文台会视乎泰利的强度变及其相关的烈风区与珠江口的距离，评估是否要在午夜至明早改发8号烈风或暴风信号。天台表示，受泰利带来的风暴潮及天文大潮的共影响，沿岸低洼地区明早可能出现淹浸，市民请早完成防风防水浸的措施。还有大浪及涌浪，是应远离岸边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动，并留意天文的最新天气消息。香港迪士尼乐园度假区宣布，原今日16日维持有限度运作，户外游乐设施将按关阀令暂停运作，并将于改发1号戒备信号后续恢复。迪西湖活动中心则会如常开放。天文台视热带风暴泰利已增强为一强烈热带风暴，在午时时，泰利集结在香港之东南偏南约400公里，即在纬19.1度、东经115.9度附近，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时速约15里，大致移向广东西部至海南岛一带，并逐渐增。天文台指，过去数小时，泰利有增强迹象。泰利的微雨带正影响广东沿岸，在本港高地已吹强风，即本港会普遍转吹强风。3号强风信号会在今日间大部分时间维持。随后是否需要改发更高带气旋警告信号，需视乎泰利的强度变化及其关的烈风区与珠江口的距离。市民请留意最新气预测。运输署接获通知，因3号强风信号现正效，以下渡轮服务将会或已经暂停服务：富裕小轮有限公司、屯门、东涌、沙螺湾、大澳平洲街渡有限公司、愉景湾、梅窝翠华船务香港有限公司、香港子、蒲台岛、黄石、湾子及赤境、马料水、塔门、马料水、东平洲、黄石、塔门天文台发出酷热天气警告，呼吁市民小心中暑，要避免长时间在户外活动。由于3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已经发出，民政事总署已设立一条24小时紧急事故热线2728427，供市民查询有关消息。天文台更今日天气预报，指今日本港吹清劲至强风程度北风，风势逐渐增强，还有大浪及涌浪，大致多云，中有狂风骤雨及雷暴，初时短暂时间有阳光，稍骤雨较为频密，日间最高气温约33度。明日至星期初时有狂风大骤雨及雷暴，风势颇大，还有大浪涌浪，随后1-2日仍有骤雨。海事处表示，3号热气旋警告讯号已经发出，海事处提醒船东、船主、船舶负责人应立即采取防风措施，将船只妥善系固于安全地方。遇有意外事故，需立即向船只行监察中心报告，电话为22337801。社署表示，由于3号热气旋警告信号已经发出，社会福利署劝喻市民要送子女或家人到提供课余托管服务的中心、长者服务中心。市民如有需要送子女或家人到关中心或服务单位，可先与中心或服务单位联，以确定其开放时间。交署公布，由于香港天文台于上午5时40分改发3号热带气旋警告信号，幼稚、肢体伤残儿童学校及智障儿童学校今日停课。文台表示，本港平均风速每小时41至62公里，请将容被风吹倒的物件绑紧或搬入室内，远离岸边及止所有水上活动。在上午6时，热带风暴泰利集结香港之东南偏南约450公里，即在北纬18.9度、东经116.5度附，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时速约15公里，大致移向广西部至海南岛一带，
并逐渐增强。泰利的外围雨正影响广东沿岸，在本港高地的风力已增强。随泰利逐渐靠近广东西部沿岸一带及进一步增，本港今日7月16日会普遍转吹强风。3号强风信号在今日日间大部分时间维持。随后是否需要改更高热带气旋警告信号，需视乎泰利的强度变及其相关的烈风区与珠江口的距离。市民请留最新天气预测。受泰利带来的风暴潮及天文大的共同影响，沿岸低洼地区明早7月17日可能出现禁。市民请留意天文台的最新天气消息，并尽早成防风防水浸的措施。海事处指3号热带气旋告讯号已经发出，海事处提醒船东、船主及船舶责人应立即采取防风措施，将船只妥善地寄固安全地方。遇有意外事故，需立即向船只航行舰中心报告，电话为22337801。社署指，由于3号热带气旋警信号已经发出，社会福利署劝喻市民不要送子或家人到提供课余托管服务的中心或长者服务中心。市民如有需要送子女或家人到有关中心服务单位，可先与中心或服务单位联络以确定开放时间。星岛头条 App 今已推出最新版本，立即更新，浏览更精彩内容。